令我现在在高雄大树区孤山仓库，今天来参加2024年的烘力节。走吧，我们进去参观吧。你看，现在现场已经很多人了，这边他们也设了很多摊位，等一下可以去逛逛。陈其迈市长就要上台致辞了。咱所有的农会吼干部，咱所有的时代好朋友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好，现在是凤梨季吼，才办了上班啦。伊即摆都买声都要煞吼，啊，到最后只吼，啊无安尼啦吼，只来迄个羊肉包我全部拢包起来看。我今年才食到五粒尔啦。哦，啊，你阿问讲啊，感觉有吼？讲无啦，讲要来大树叫，来农会叫，拢叫无啦。哦，啊，再拜托讲吼，搁甲留五粒啊。无，我今年我伫遐见尔。今年的产量实在是真少吼，啊介绍也真好，啊往来吼，咱的这个张清龙局长也真好，咱农业局也真好吼。即摆全联全台湾的全联门口吼，拢有咱大树的往来啦吼，金钻凤梨吼，拢总卖五万粒啦，甲拍无我一个啦，我拍无我一个。啊，前几工呢，我就甲黄伟哲甲讲啦，我讲你看，我食咱的奶汁。食咱的红奶吼，食咱的一四七吼，你看食起来，你看皮肤安尼油腻腻，你看好处。哦，伊就补气啊。啊，这吼，所以你看咱规排，这拢食咱的羊肉包，食咱的金钻凤梨，大家嘛拢水当当，佮大家拢烟头啊啥，对无？哦，所以养颜美容哦，富含维他命 C 啦，哦，对，咱都是夏天最好的选择，就是咱大树的羊肉包，啊，佮咱的金钻凤梨吼。啊，所以我今天非常的感谢咱国会啊、甲议会哦，啊、甲咱的工会哦，啊，大家做伙安尼努力吼、哦。啊，今年啊，虽然收成较歹，啊，来介绍较好一寡吼、哦。啊，咱明年个咯，还佫较拍拼啦吼，看会当出较大量的卖吼、哦。啊，无实是食了，实是食无够煞出吼。所以再一次甲大家表示感谢，啊嘛祝咱啊这个今仔日吼，咱的农村时代吼，咱作为市民朋友，都会记加买寡吼。啊，祝大家一切平安顺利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谢谢市长，请市长留步，因为接下来我们要请市长来为我们颁发凤梨品质评鉴的奖项啊，跟我们的农民朋友们大大的鼓励一下。首先要颁发的是113年度高雄市金钻凤梨品质评鉴竞赛，而且市长跟大家进行合照哈，合照来，我们金钻凤梨来，大声话赞哦，来，金钻凤梨赞，来掌声鼓励。好，谢谢谢谢。接下来我们要颁发的是113年，这个是名利双收荔枝奖杯。非常特殊，而且很有意义哦，这是我们大树区农会特别设计的，来哈，花东好玉荷包荔枝等我们画赞哦，来，玉荷包荔枝赞。好的，摄影师有看上吗？谢谢，我们请所有得奖者回座，同时请市长回座。你们现在看到的所有的摊位都在卖农产品及农物产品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陈其迈市长现在在品尝刚刚才出炉的冠军荔枝，待会儿看他吃的表情就知道好不好吃了。
花钱。你是老板吗？你是老板。你看，每颗都粒粒饱满。吃起来香甜多汁，这甜度至少13度以上，肉又细，籽又小，难怪是冠军荔枝。林哥令我今天来到这个大树区哈，这个金钻凤梨刚刚拍的是这个是一只多少钱？一只50。一只50，金钻凤梨大树区的那边是2只50我要这一只，帮我们削一下可以吗？那个削整颗的可以拿去。去皮了，去皮一块一块可以吧？好。金钻凤梨吃起来反而比荔枝还甜，超级好吃，可惜只买一颗而已。今天的影片到此结束，谢谢观赏，再见。